带你们看看自己在家包粽子有多么简单。问我为啥视频发的这么晚？这粽子呀是端午节上午包的，我这烧呀是中午开始发的，一丁点儿的征兆都没有，突然的浑身上下都痛，连手指的关节都痛。当初我阳的时候也不过如此了。这段时间病毒肆虐，大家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我还斥巨资买的这种新鲜天鸭蛋，哎呦我靠！自己吃必须得整点好的，这提前1碗泡的糯米、五花肉、蛋黄，还有这个黑米、五彩豆、大米枣，准备齐全，咱们开整。捞一半的糯米，咱先包肉粽，抓不均匀，求2个叶子。这粽叶也要放锅里，用开水烫一下再用，烫完以后它会比较软，比较好包。先来点糯米、五花肉，再来点糯米，再放入蛋黄，张没有再来点糯米，哎，这又包起来。哎，你把这叶子往这一扣，哎，失败到了，同胞。刚才那个纯属意外啊，就咱这包粽子的水平，那就是电线杆上挂暖瓶，水平很高。哎，你左手给它捋直了，右边的叶子给它往里一扣，这头上再给它往这儿一折，再把这小绳子往上面一缠，这不就完活了吗？这绳啊，多给它缠2道，咱主打那个铁韧带钢盔保险。你万一没捆紧，你再熬了那个粽叶粥，那可真是猴子看戏干瞪眼了。这肉粽是我每年都要包的。那老孙狗跟我姐是点名要吃的，你这身边要摊上这几个吃货，你就揍吧，看是不是很简单？包这玩意儿重快了，这才多大会儿啊，包了这满满一大盘。这肉粽先炖上，咱继续包这黑米的，把这五彩豆倒里面，来点白糖，还有甜玉米。就这8宝馅的粽子，你就吃去吧。我家那俩娃呀，就爱吃这馅，里边还塞了2个大蜜枣。在我们山东，我一直以为粽子只能是甜的，现在我才知道粽子也可以是咸的。另外起锅煮甜粽，上面压上一盆水，开锅以后转小火炖2小时。这是肉粽呀，我用高压锅压的，熟的可快了。这粽子煮熟以后呀，你最好是搁锅里焖一夜再吃，会更糯。来吧，这第一口呀，必须粉丝先吃。哎呀妈呀，又甜又糯，还有这肉粽那真是更加绝了。就这五花肉还有这小蛋黄，它能不香吗？行了，赶紧学着揍吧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